嗨，どうもこんにちは、阿伦です。大家好，我是目前住在日本工作的阿伦。如果你呢是对日本有兴趣啊，或是对日本旅行啊，或者是我在日本生活的这些资讯呢有兴趣的话呢，欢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哟。我在每周26日呢都会上传新的影片，请大家多多支持哦。然后今天呢这部影片呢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然后在分享这件事情之前呢，我最近有一件事情想要跟大家就是另外额外的再分享一下，就是这个。这个呢是我在日本的那个 7-11 所找到的一个零食，然后它的名字呢叫做 Sakusaku Shokan no Shitori Choco。 对，然后它其实大家可以看它的这个 外观的感觉呢，其实长得就是像这个样子。对，这跟这部影片没什么关系，最近发现这件事情实在是太让我震惊了，所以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这个东西呢，我真的觉得它真的有够好吃的，而且重点它很便宜，它是含税价好像日币108块而已吧，非常非常便宜，就是 7-11 他们所推出的自家品牌。然后吃起来感觉就像这样子，它的口感有点像是乖乖的感觉，可是它的外面又包了一层那种巧克力，而且它的巧克力它不是只有你看到这样外面而已，它是有伸到里面去的哦，所以你在吃起来呢，你会觉得哇，巧克力超香超好吃，再配上它那个口感呢，我真的觉得很不错。所以如果你是目前呢住在日本，因为现在没有办法来玩嘛，如果你是目前住在日本的话呢，我可以推荐大家呢，就你们可以去买买看 7-11 所推出的这一项零食，我真的觉得还蛮好吃的，嗯。好，我们言归正传。然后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呢，就是我的阿伦频道的 LINE 的官方账号已经复活啦。嗯，与其说是复活，倒不如说是做了一个新的。对，那怎么说呢？我之前呢其实有做一个，也是一个 LINE 的官方账号嘛。那时候也有非常多人加入嘛，可是因为那时候我比较没有办法分心的去经营了，所以后来就停掉了。然后而且因为我那个账号是日本账号，然后我这一次呢新的官方账号呢，我是把它创成台湾的账号，所以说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你欢迎再重新加入哦。然后 LINE 的官方账号能够做些什么事情呢？其实说实在的，我的 LINE 的官方账号呢，基本上都是由我来经营的啦。然后除了里面呢可以就是整理一些，比如说我有三个频道嘛的影片啊，比如说阿伦频道、阿伦游戏跟阿伦与废大叔这三个频道的一些影片的资讯啊，或者是另外呢可能会不定期的举办一些像是比如说抽奖活动的话呢，也都会在 LINE 的官方账号去举行哦。那如果大家对于加入我的官方账号有兴趣的话呢，可以现在就把手机边听我讲话，然后边把手机拿起来，然后在搜寻朋友的 ID 的地方呢输入 @AlanJP 有小老鼠 ALANJP 这个账号哦，你就可以收到阿伦大家族的一个 LINE 的官方账号。然后这里面我还会再放一些，就是比如说影片的一些幕后花絮啊，或者是一些分享啊，文章的小分享呀、然后还有就是如果有些我觉得很不错的影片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话呢，我可能也会做一个比如说讯息，然后传给大家，就让大家知道说这个影片其实是最近的我还蛮喜欢的齁。然后当然我不会把每一部影片都传给大家，因为其实说真的啦，我每部影片如果要真的都要传的话呢，那大家可能会被我烦死，因为我的主频道的影片呢就一个礼拜就有4支嘛，然后游戏频道呢基本上的话呢是每天都会有，所以光是这两个频道加起来的话呢就已经有11支影片了一个礼拜。然后另外如果阿伦与废大叔再上传一支的话呢，一个礼拜呢大概会有12支影片了，所以其实基本上我不会每支影片都去打扰到大家，因为我知道很多人就是加入官方账号的习惯就是我先加入然后马上拉黑这个也不是不行啦，可是就是有点失去他的意义，而且这样的话有可能会没有办法参加到抽奖。那不过如果你们觉得通知有点吵有点烦的话，你可以把那个通知把它关闭掉，然后不要把我那个拉黑掉，这样基本上如果有些什么好康的话呢，你们都有办法去参加到，都有办法去注意到这样子啦。然后至于为什么我这次又再回到重回这个 LINE 官方账号的怀抱呢？主要是因为呢，这次主要是受到 LINE 的官方邀请，然后就让我再创一个这样子的账号。所以我觉得这个机会真的还蛮难得，而且我也想要趁这个机会呢，多多跟大家能够拉近一点距离。虽然说我没有办法透过那个账号跟大家直接面对面的聊天，这是有点小可惜的地方。不过呢，如果每个人都来找我聊天的话，我可能就没有时间弄影片，这一点还请大家多多见谅。不过基本上呢，会在上面公开的一些文字啊或者讯息啊之类，基本上呢应该都会是由我这边来亲自操刀来算。
来传送的，所以说对于我来讲呢，也算是跟大家有一种拉近的距离了。然后另外当然它里面的功能有非常多嘛，我可能也会利用它呢，就比如说像我的 LINE 的贴图啊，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透过，因为我有做一个版面，大家可以透过那个按钮按下去的话，你就可以直接连过去，或者是你对我之前所出的书《阿伦带入台湾人的东京生活学》的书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透过那边呢直接连到那边连接。还有出一些周边啦，像是我自己还蛮喜欢的，就是我的那个行李吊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去我的 LINE 官方里面找找看啦，当然不一定要买啦，不过就是看看的话，我觉得也是还蛮不错的哟。然后另外呢，也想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啦，就是我最近呢已经开了我的人生的第一次的团购，就是我之前有跟各位大家介绍那个 N8 D-Bot 的 N8 的扫地机器人，那就不用台币一万块呢就可以入手，就是觉得它的功能还不错。然后如果大家还没有看过我介绍影片，可以去看一下，因为我真的觉得我用过，我觉得好用，我才敢去开这个团购嘛。这也是我第一次开啦，所以说其实我说真的我还蛮紧张。不过就商品来讲，我自己个人呢是觉得真的还不错啦，所以如果大家最近有考虑要入手扫地机器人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然后我之后可能也会在我的 LINE的官方账号把一些详细的讯息跟那种团购的表单呢，把它透过 LINE 的官方账号传给大家了。另外，大家有发现到我的眼镜又换了吗？对，呵呵，这个有几个人曾经有在影片中有发现，或者在我的 po 文中有发现说，阿伦你的眼镜是不是换了？我觉得有发现的人真的是还蛮厉害的。然后这次配眼镜我是没有拍影片啦，不过呢就是跟上次，就是我上次配眼镜的同一间眼镜公司去配的，然后我自己觉得这样看起来好像也还不错，顺便换一个那种换一个新的造型的感觉，虽然说只是眼镜而已啦，眼镜才是本体，怎么可以换眼镜？可能有些人会这样想，不过我觉得偶尔要换一下，这样的话心情也会跟着转变哟。好啦，那以上呢就是我这一次跟大家简简单单的小小的聊聊天，然后顺便跟大家公开一下，就是我的阿伦频道的 LINE 的官方账号又再度上线了。如果你们是想要收到我的第一手讯息，并且呢想要看看我跟大家透露一点心事的话呢，都欢迎去加入我的 LINE 的账号。如果你想要找到我的账号的话呢，我会把连结呢放在这部影片下方说明栏。另外，如果你想要直接搜寻的话，你也可以搜寻好友 ID @就是小老鼠 Alan JP。对，然后如果你搜寻这样的话呢，我的账号就会出现喽。有没有很好奇啊 ？Alan 日本 ，Alan 日本的那种感觉 ，Alan 在日本 ，Alan JP。然后记得前面要叫小老鼠哦，不然可能会搜寻到不知道谁的账号了。然后再说一次，我之后可能也会在那边办一些，比如说是抽奖活动啊之类的，就到时候就欢迎大家来参加一下咯。好的，那今天阿伦频道呢就到这边结束了，我在阿伦频道的 LINE 的官方账号等你哟，拜拜。